第22课，着紧紧好好。耶稣叫咱做一项真恶做的代志，就是咱着徛咱的对着。耶稣讲，咱毋通甲兄弟冤家，免甲伊受气也袂使避。咱感觉这真恶。耶稣是安尼讲。恁捌听见有对古早人讲，毋通害死人，害死人的着受审判。总是我甲恁讲，既若甲伊的兄弟受气的，着受审判。耶稣的意思可能是伫原日上帝要审判，原底是违背起来的律法。咱已经读惯系审判的字。耶稣讲，其实好人甲歹人，亲像绵羊甲山羊爱分别。耶稣阁讲，既若对伊的兄弟讲无理的，着受地极的火。无理的意思就是戆人。人若讲一句无理戆人来骂人，伊会审判真重。这也是讲末日的审判的款。咱读迄个譬如关系绵羊甲山羊的分别的日个时，咱也读关系地极。伫迄个譬如，耶稣讲歹人要去受永远的火。迄个譬如虽然无用七句地极，毋过永远的火伫地极，原底是属伫地极，毋是属伫天堂。咱连续读耶稣的话。所以你若提醒你的礼物伫这段，也伫写记伫你的兄弟有怨道理，就伫写放下你的礼物伫大前，来先去甲你的兄弟和好，然后来献你的礼物。耶稣讲，咱若甲人有怨道的时，咱若要献什么互上帝是无路用。耶稣讲，人甲咱有怨道的时，咱着得先甲因和好，咱才通献互上帝。咱知影人看这是真恶做。耶稣继续讲，你要甲你的对敌伫路面，着决断紧紧甲伊和好，行了对敌打你头互审判我，你就受怪落担。我实在甲你讲，即时连一声你若还袂行。你决断袂通对写出来。用别款的话，耶稣就是讲，咱若甲人冤家，咱毋通互人去法院甲咱告，惊了咱互怪伫家达，了未到法院的时，咱决断着赶紧甲告咱的人和好。耶稣讲，咱若无爱甲告咱的人和好，上帝袂帮助咱。所以，咱若甲别人受气，还是互别人甲咱受气，咱决断着爱甲伊和好，哪紧哪好。咱毋通甲告咱的人去法院，咱着赶紧解决咱的冤家，